是有的开销大，有的开销却很省哦。对啊，别别弄起议员，为什么有人一个月花一万五，有一个人一个月花11万？啊？为什么？为什么？为什么？差距这么大、哦、你来猜一猜是哪一个人一个月要花到？这不用猜嘛，因为他都带在身上啦、啊。而且呢，体型比较庞大的人既会穿白色，但是他今天还穿白色哦。为您介绍，这是我们宪兵梅河之友的这位云先生李国宏，谢谢。国伦老师啊，你看吗？像白云，怎么样？白云，你看他戴什么表？说，这个表多少钱？我这个轩的啦。真的啦，我就看一看就真的，真的，我真的，真的。我唔使来顶上嘅啦。行情就是在这边。哦。十一万就是你的嘞？哦，是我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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有钱！没有，等一下再来。花十一万，第二一位，王莹小姐，哇！去了好几次嘛，是是，他就是演艺圈里面的，就是贵气的代表。没有，要吃好，要贵气，没有，其实我们要吃，要算计啊。一个月花多少？就是如果不算智商费的话，要算那可能就比较多时候算，因为赢他女生的衣服鞋子，赢他还是女孩子，要算的话可能会比较多，一个月算你85万，哇！可有的时候没有买那么多衣服，或者平均10万，那就比较大了。原来你刚刚算不算？对啦对啦，就是一个平均值啦，14万啦啊！哦，对，11、14，哇，这突然注定谁啊？太夸张，超28000了。BQ 啦，平均值差不多，嘿嘿，差不多，不吃不喝多啊，我才会17万。大家会觉得讶异，对不对？等一下听到他们花在哪里，你们会更讶异。对，都是十几万以上啊。我们来看看对面的朋友，来欢迎郭兴。郭兴，大家好，老师好，帅哥哎，郭兴，一个月大概一个月。我大概是15000左右，15000，哎，人家哎，人家长那么帅，15000，啊，那边这11万，啊，因为有95000都在整形啊，对啊，太危险了，这种啊，比这个更糟糕，哎呀，哦，闭嘴，哦，我讲我懂，为什么一人领导哈，15000吹在路廊下，丢。自己啊，隔壁这一位，我大概差不多1万多2万，15000左右。哦，怎么会那么省？你们两个都是女明星，一个要15万，对呀、啊，一个要1万，还买衣服、化妆品，对不对？我自装费都是很便宜的。哦，自装费说买名牌吗？你今天没有，也不是不会，就是可能。你看他，你看他们俩都有。哦，那就五分五花18万，那还更夸张了。对啊。两个女明星的鞋子，你看她的鞋子的颜色，都是红的啊，对啊，对，因为鞋子的话，其实女生就一定都会买，因为要配衣服，那还有饰品啊。好，来来，杯杯都是红色鞋子，多少钱这一双？黄颖，讲出实话，什么牌子？只有16000。好来，16000，你还下？差不多啦，16000，你还下手？听众们就讲出来，有没有任何？你可以买一个名牌包，你为什么？百路。多少？250。1980，700六买的。不重要，很点的。哎呦，很点。对，因为鞋子有，因为女孩子女艺人嘛，是她有些可能就是造型而已，好看。对。所以黄百路你应该买那样没关系啊，因为你说买多少钱？750。700。可以穿起来750、800块的价。哈哈哈哈哈。笑哎，哎，我跟你讲，他的一双鞋子就是他的一个月生活。对，对你买个2双，就我们两个人的。哇，所以我买不下手。我也会啊，怎么会差那么多？1000块的，我也会有。哦，是含着金汤匙出生的吗？没有，没有，我以为他含金汤匙，那他是含金玉缸。哦，哎，真的不押韵。
你到底花到哪里去？来，白云，十一万花到哪里去？不吃不喝就十一万，对不对？小朋友他要吃要喝还得了？是几万块？对呀、啊，喝嘛。好来，小朋友，三万块一个月学费。小朋友，啊、你没有在帮别人养小孩？不是我啦，我自己有小孩啦，自己有小孩。对啦，可是我拿三万块，那个游戏机明明是马国币。对呀、啊，为什么要三万块？学费哦哦，学费学费，其实幼稚园的学费不便宜，真的，一个才一万五啊。哎、欸，那两个是不是两个、嗯？现在还有什么安亲班呢、啊？就两个就加了。我听他讲，小孩的费用不能省啊，这个这是一定要的。班对，嗯，这个另外助理的，费用也快三万哦。不到三万了、啊，快三万了、啊。你怕是狼打拖需要助理，不能省。对啊，你跟学凯那么苛哦？啊，是的，才两万八而已啊。你都知道很啊，哎，母亲啊，哎，他帮你守那么多秘密才。你要出去谁喊一声28万你都买不回来，我跟你讲，真的啊。你的助理要帮你做什么？你给他一个，就帮我接通道而已，然后就帮开车，开车不用开，我走都我自己开了，自己开。其实我给我助理很大的空间呐，是其实不错，当我的助理还不错了，就帮我接通告而已，那都是电话遥控，如果我没有通告，他就去忙他的这样，是，那我要报名，好，赚一点外快，三万，你好，我两万五，一路我给你都给你三千。两万八，都没有经验，对不对？没有，会做大腿就好了。要六万的，六万的吧。然后房租，三万。房租三万是租在哪里？要三万？文山区。文山区怎么三万？那应该有一楼。七十几平吧？没有，你错了。其实我当初去租这个房子，就是它好在哪里呢？因为它门口有一个庭院，嘿，那有两个那个铁门一打开，里面可以放两部车进来。那就很划算。那你光比如说我们行走了，对，不是，对啊，你行没贵啊？没有，比如说去租一个这个停车费4000块来讲的话，两个车位就8000了。那其实算你才2万2的房子。这样就多少？这样九万啊！啊，对，三，对，九万。那还有一个就是说每个月要缴的车贷，你还有车贷？就我那部大型的重型机车啊，对呀、就那部而已，多重啊那一台？1300cc 啊，180公斤啊。有一次倒掉，那你要跟车一样重？没有，比我还重啊！倒掉怎么办呢？倒掉赶快跳走啊！要不跳走，马上这边断掉啊！所以真的断掉，对不对？对，不好意思啊，没有那么长的钢筋。然后那这样十一万车贷要多少？两万块啊！哇，十一万，就是还没吃还没喝。对，我刚才讲这些嘛，对，冷气什么那个水电都没有。哇嘞，那个没有。那如果加上去吃饭，加吃饭平吃饭呐，一个月要吃多少？一个月光白饭就吃6万多块。白饭而已啊，真的吗？白饭还没配菜哦。很会吃啊，拿上去吗？真的是啊，你没有听过他吃三个便当的那个吗？什么呀？三个便当，就那个明星棒球队每年都会比赛一次公益比赛嘛，是。然后那个公益表演，像我们都是因为我们是那种本身球技不佳的，可是因为碰哥说就是希望人多一点，热闹热闹，然后我们就加入那个棒球队。然后你一去现场，因为既然是公益，大家都没有拿钱，可是那个就是举办的那个就是赞助商，他还是会给提供当地的，因为每次都去台中嘛，然后当地那个便当很好吃，然后那工读生就会提2大袋这样啊，放哪里，因为大家都忙着练球啊，那工读生在那边啊不知道放哪里，结果就我听到有人喊一声。放白影旁边就好了，因为我就看白影坐在那边哦，然后就放2袋这样便当，因为人家教练都在练球，对，没有敢吃，对，然后他就一直闻到那边的好香好香，就后来他很贱，他就想要自己先吃也不好意思，他就拿一盒，然后这一手再拿一盒，然后就走过去，等一下，快，他就偷偷在那边吃便当，吃，然后他练。
了之后，要下来休息了。然后我就看他，然后看他，他又拿一盒又在吃。我说：“白，你吃几盒了？”我没有啊，就第二盒啊。我说：“你没有比赛跟他吃两盒便当？”我没有，想说棒子会坏掉啊。然后我看他的脸，明明就很想再吃，因为那便当很好吃。因为我说你不可能吃三盒嘛。后来就比赛开始了，就全部的人啊，就听到突然听到那个广播，郭子乾，我说：“白，你那家吵架没动，躲到人家那个广播室，躲在那个记者后面。”吃三国，请问一下，白云哥跟龙翔哥两个人的手背位置是那个休息室。没有多大量，这两个其实龙翔是算是队长啦，他白云算吉祥物啦。吉祥物要保持他的体力啦。最吃饭，吃饭对已经平均的吃饭应该也差不多要个一个月算起来哈、哦。出去吃跟自己吃一次加一加差不多，还包括你请客的。哇，那不止了啦，那也差不多要。四万块左右吧，哇、哦，好多、哦，对呀、啊，十五万了，现在已经十五万。才四万，四万你是请客吃什么？吃不完啊。有时候去 KTV 有没有？有啦有啦，没有。还好啊，他好客没有，你知道？因为他不好，桃子姐她没有打折。没有，不能这样子乱会打折。没有，漂亮啊，有打折啊，便宜。他们说只要这个买单的这个看得出来哦，你是谁认识啊？对啦，认识他就帮你买。橘色吃过没有？酸南瓜有啊，那当然，你看橘色啊，去吃一吃两不了就已经三四千块了。对，要真的吗？这样啊？那你再去唱个那个 KTV， 对，八千一万多。好，那现在白宇现在是纯的 KTV， 纯的 KTV 八十五万。怎么样？我们现在都问的是纯的部分哦，对啊，十五万。好，夜生活多少？哦，酒店呢、啊？那应该没花到钱。酒店现在没有了，没花到钱，为什么？我说阿玛罗蒂啊，是啊，啊，你们不知道吗？不知道，这是什么故事啊？好想啊，好想听啊！就是大家比如说吃吃喝喝，然后有时候会去怎么当举办怎么做一下，嗯，那么聊天，阿玛姐她在把阿酒她在喝，哎，她又狼爪赌一直喝，然后喝完就王毕，然后哎怎么了，范哥买单。哎呀，难得小老弟几次啊，我都难得，每一次都他了，难得没有啦，他每一次比较夸张了，但是是我们讲出来大家笑一下，但是平常呢，那不如比如说五次里面他买几次，四次，没有啦，五次里面啊，他买两次，我买三次啦，没有，好了，这是他三次买了，对，买一次好啊。还有减负一些单据，对哦，对，第一张是李宗翰四月份羊奶粉，五月羊奶，一共1025。等一下，不说他儿子喝羊奶要拿，你知道吗？他儿子羊奶，羊奶，羊奶，羊奶粉，你是没有办法，啥子？没有啦，你怎么讲了？好像畜牧业一个月起来呢，一个小朋友超过15000啦，那两个就是3万嘛。42寸液晶显示器，这个要干嘛？没有，就我这，我们是要看水电费，你拿这个再充人单子来。水电费我觉得那个都小啊，我一小事情，因为我一个人住啊，哦，一个人住顶多两个月收一次才1000块。可是你冷气不能停啊！啊，对，我家里的空气关了，你等一下。保养啊，一定的化妆品啊什么，保养可能吃的保养品就有从早上开始就是综合维他命，然后葡萄籽，然后 Q10 嘛，然后睡觉前一定是胶原蛋白，然后胶原蛋白有分吃的跟喝的，所以加一加一个月大概差不多两万。哇，你知道白玉你出霸气，真的出霸气，没有，因为你出出外面吃一个60块猪脚便当就有胶原蛋白，而且天然的小号，就是都会排出去，那我吃的可能就是被我们自己人体吸收。各位，你看看这边全都是胶原蛋白，是胶原蛋白。好，只有这边呢，四肢嘛，然后空空的，然后呢，是腿裤。然后呢，女生当然就是花会比较多在保养方面。对对对对。对，那
们说会去做那个瘦身啊，还有 SPA，还有按摩，对，对，白露啊，不是，白露，白露，白露，你应该很想做那种吗？白露，你吃的保养品就是超过他的生活费了。没有没有没有，那你刚刚讲那些的费用是什么？保养可能是，比如说每个月就是会去做健身房的费用嘛，然后还有瑜伽的费用，还有学跳舞的费用，学语言的费用，那加一加大概一两万。然后保养品，刚刚是说吃的嘛？那你在哪学跳舞？在丹木老师那里。他们都没有给你打折吗？有啊。他们在，那白露，你在哪里学跳舞的？我在在服务纪念馆。没有，我在网络上。然后看在笑太大，看人家对不对？然后看人家，哦哦，啊，就是这样，对对对，对，但是然后还被阿姨抓到，对啊，对啊，人家还说，哎，小姐，是你一直看，你要买一支剑啊。主要是女生会花在什么 SPA 上啊，还有按摩上啊，还有什么推脂瘦身上啊。还有这个花费大概是啊，大概也是两万多。哇，他已经几个两万多？对啊，他四五个两万多了。对啊，差不多八个两万多。可是我没有吃喝玩乐啊。但是其实女孩子没有不用花在什么吃上面，因为很多男生你好像很恨他，我就很心酸啦，心酸。高级的都是人家请你去吃的，是吧？对啊，哇，觉得女生就是有这种好处了。对，那应该有钱拿吧？谁会？对，干什么啦？谁啊？还有钱？长辈会给压岁钱啊？哦，对了，那个过年呐，团圆饭呐，对，这样我没过慌的哦。对。他有减负一些单据啊，了解哦。哎，这个是他的电费通知单，电费通知单才5671耶！哎呦，哎，你是24小时冷气一直运转，对不对？没有电费两个月。我想要问一下，那你家一个月大概多少？其实我们的电费应该两个月收一次。哎，那我人跟家禽家畜不能比哦，你不能这样比，那个起跑点不同。对，因为你是王宇，你是那个家庭用电，他是工业用电。农用有打折啦，对对对，政府有补助啦，有农会啦，没有，真的啦，哦，我差不多一个人应该都差不多在3000块以内，哦，以内，哦，因为我有加多加一个抽风机，我就是一直24小时都在抽风，里面是点台机，为什么要抽风？因为我就都不开窗户啊，怕灰尘进来嘛，哦，他是那种完全一年四季都开着空调，然后很怕有窗户，从来不开窗户，对，你从来没闻过外面的空气。还没有闻过外面的啊，真的有啊！我现在不是，我把你罩子拿起来了，拿起来了，先我就好。我们得穿皮啊，还没防范吗？因为你们要看松鼠啊，对对，对对对，我钱罩子对啊。还有减负这个电话费单，还有我这11846。哇哇，打电话在聊天嘛。我承认这个真的是比较 over 一点，可是因为我打国外，对不起，对不起，他计算周期是4月1号到4月30号一个月而已，一个月一万多，刚电费是两个月嘛？哎，这样我看一下，是行动电话吗？打国外，他不能是拐拐，你当宪兵啊？他怎么拐拐啊？哎，一万多块，而且怎么打的？对啊，你看啊，他是国内的长途通信费，8140。嗯，国内的行动电话没有，因为我都会常打国外，就是说很多朋友都在香港啊、大陆，然后有时候家人也会出国，就会打到什么英国、美国这样子。那为什么不用那种网络电话 ？MSN 啊，或者是 Skype， 对，因为有时差。视讯。来了。嗯，对，因为会有两地的时差，所以可能他在睡觉，那我醒了，所以就没有办法 MSN， 所以就用打电话。那你可以用那个打美国比打美农便宜那个。其实还好，对，你要是聊天也一样贵啊。其实国际电话就是你每次打一打，就我觉得起码都是在7000-8000以上。对呀，嗯。哦，平均一个月算过，平均要花多少钱买衣服？
平均，可是有的时候，譬如说有出国啊，那我那买的更多了，那很小了，对不对？平均下来超五万块了，超一万了，没有没有，绝对不止，一万有没有？平均的话，对，有吧？一年就是120万，不多吧？可能差不多吧。你看，120万，百分之二，一个月就10万呢、欸。对啊，对啊。有的时候可能一个月都没有买，那如果有的时候碰到出国啊、shopping 的时候，你最贵的一双鞋多少钱？4万多。你在一直讲的时候，白鹿有一点感觉心酸，而且感觉自己从农村来的，对不对？对啊，因为对啊，还戴这个帽子。但是我觉得走开，光是你搞一件鞋带是农村吗？因为，但是我觉得那个我的快乐很多不是用钱买来的。对，哎、我也有一个月花不到10000块过啊。哦，反正你知道怎么比就可以了。而且你是这个台北市本地人嘛，对不对？他从台中来打拼，他很辛苦的，对，来打包装了点什么？我也是台中来的，辛苦啊！而且他们这种哈宅爹哈，还花那么多，真是啊！三老，你可以不要讲你是台中的嘛，对啊，你就随便讲，有没有人知道地名？就是花在料理上面，因为我们可能要用这些皮肤啊或所做的保养来赚更多的钱。哎、欸，他算是自我投资，他是投资啊，他也算是自我投资哦。所以我是他要一直维持这样不容易呀、啊。那有啦，白影裙子他花的蛮值得的哦。你不要给小朋友教育费，我觉得你看小孩子从叔叔变叫爸爸，你一个月18万大概怎么分配？那但我觉得我们要先讲一下，我们现在不是在炫耀说我们一个月可以花很多钱，哦、因为每个人的阶段不一样。其实我以前也像郭鑫啊，对，其实我也跟好多人就一起合租房子，那这是这个一个经验啊，一个阶段，对。那现在怎么升？我们日后也没有，你们以后会有今天这个地步。对，因为你会想说要孝顺，那你就买房子。那买房子，因为如果你不是一大笔钱去，全部你一定是贷款，是，那贷款就有基本的那个房贷要缴。对对对，对啊，房贷一个月要多少？差不多，应该不会就是18万吧？差不多12万。哦，对，因为他那个，因为我本地一起缴，对啦，而且他那个房子嘛，200多平啊，哦，没有啦，神经病啊，好恐怖，干嘛一点两百多你就不能借来偿还这样？你讲好像对啊，对啊，盖200多平，对啊，很出色啊，对啊。哦，所以要12万其实很高的，很低，对啊。哦，然后呢，生活平常呢，对，就是那个，因为要给妈妈钱啊，妈妈有给多少？就差不多3到5万。哦，孝顺，对，那已经17了，对。哦，那还剩10000块。那个啊，那有那个管理费啊。好，这边有减负单据，就是这边有公寓大厦的管理委员会这边，陈轩宇他本人嘛，对不对哈？这个管理费跟停车场清洁费7912，这一个月是不是要一个月？哇，这个7000多哎！哎，对，也不是说一定要那么高，因为那个算地段比较高级，所以他会。没有，因为管理费大家都一样没。没有啦，因为 Nono 平数吧。Nono 打拼那么多年，对啦，享受一下，因为想说买一个房子给妈妈住，对，那因为我自己的作息不一样，哦，我也可以再买一个房子。你在跟我们工作人员 Rachel 的时候说，你常买20万的表，没有常买啊，那个是马国币啊，不是我。马国币哪有钱？他每天要付他的付费。所以你看，有时候马国币、那个表没有戴在手上，就拿去保护了。那个 pub 的老板那边，是好几年前，那时候没有房贷的压力，了解，对，然后也没就是没有房贷的压力，所以那时候又收入比较好一点。我觉得我们三位其实都平均有20万的一个月开销，是，尤其是第一位，好，我们现在来请这边。郭鑫先生，他有减负一个他的电话费的，省钱怎么省的？前期150，
本期150，所以一共300元。三百元是什么？哦，大哥大。对啊，手机费。对啊。哎，不傻的，很没有打，不是没有打，是因为往内户打。没有没有，其实真的有方法，因为通常我们知道手机的费率之后呢，我们可以在手机它有个功能就可以限时，就是你知道说你每一次打出去多少时间，然后你就可以慢慢的衡量出你这个月大概要打多少的钱。百路好，等一下，你会比如说有两个人往内，可能前几分钟是免费的，然后每次讲到两分钟的时候，我就一直想要看，想要挂掉，然后再这又是另外一个原因，另外一种，但很因为我这个门号用很久了，那他到那个当时续约的时候，就是问我说有没有就两种方案嘛，一个是换手机，另外一个就是你的费用更便宜，这样很便宜，他比租那个 BB 过来便宜哦，BB 过月租还要600哦。300对呀、啊，那么便宜啊！对啊，而且因为太少了，所以我两个月缴一次就可以了。真的，哎，这是网瘾，因为这上面有写前期的，对啊，两个月缴一次就好了。而且这是网瘾永远不会去做的事情，就是打电话还看时间。因为其实说真的，女生在这个保养方面是真的必须要花一啊，对，花一点钱。这样子我讲，没有，其实郭鑫，我们有一次坐公车还遇到，哎呦，所以我们俩真的是省钱达人。而且我们。不会是他开的吧？我知道捷运，然后转一个免费接驳公车，然后我就听到怎么有人在叫我，然后就郭鑫说：“哎，你也在坐公车？”我说：“对。”然后我就看他穿个西装很帅，还拿一袋很大袋的袋，很看起来很重。我说：“你要去哪里？”他说：“我要去试镜。”然后他还问我说：“那大概那个地址？”我还跟他讲，我们俩就这样子还一路走，然后到了那个地方，他还满身大汗，然后就跑去试镜。对，我们在坐公车。很近嘛，当作运动，哎、欸，真的是有为的年轻人。当作没有啦，其实说真的，也不是说怎么样，因为那一带东西是什么、啊？家里附近的，带到这些地方丢，这还可以省乐色带的钱。我也是，我也受够。你们真的这样吗？有、啊。以前在念书的时候啦，所以就是想说一点点，慢慢的累积，然后拿去学校放这样。没有，我是那时候刚做模特，因为真的很穷。而且那时候都要借住在朋友家，我还住过台大校园，然后那时候热要死，然后他们居然校园的宿舍没有冷气，然后反正就很闷很闷，然后就是那时候约台北，好像后来台北是要买垃圾袋嘛，然后到垃圾又很不方便，然后我就集中一小袋一小袋，然后又去公司的时候，因为都住在公司附近，然后赶快趁没有人的时候赶快把它丢掉。对啊，可以省那个垃圾袋的钱，其实那真的可以省蛮多的。好心酸哦。所以后来台北市政府会把所有外面的公共垃圾桶口白这么小，就是防范的小桶，而且那个垃圾桶上面还有上锁，对，挤不进去，可以丢的地方丢。然后像保养嘛，男生真的比较随便，像我就是跑步跟在家做运动。然后像皮肤的保养其实很简单，其实可以跟王莹分享一下，其实可以喝柠檬水。柠檬原汁就是榨出来，然后马上加水喝掉，所以这样喝下去太酸了吧？没有，你加水，但是让吸管喝，因为你长期这样喝，牙齿会酸。哎，你看我们郭鑫的脸那个皮肤很白，对，其实真的有效，不有帮你敷脸吗？胶原蛋白。因为刚讲试镜，对不对？对，坐公车试镜，其实我们白鹿也是这样。对，我也是试镜，然后是想说用走路好，我就多花一点时间，然后不要坐计程车，因为其实计程车很伤。然后因为其实台中没有什么计程车的，台中计程车很少，你要叫车的话，你没有办法在路上路边这样拦车。你是在踏坑山顶是不是？没有，真的啦，在住北屯区。然后所以我就想说就走路，然后那时候就化大浓妆啊，反正想说戴个帽子或者什么，就走很远。然后那时候就想说，因为到的时候再换高跟鞋就好，我就穿了拖鞋，就没想到就磨一磨就磨那种水泡，然后就想说那要去便利商店买个 OK 绷来贴一下，后来想想算了，还是花20块还要买，那我还不如坐公车哎、欸，然后就想说好吧，那我就用就是你知道拖鞋用拖的，就是不是真的那样穿，就是
避开那个磨到水泡的地方、嗯、然后这样就走了很久之后就觉得口很渴，因为走了真的很久，然后就想说去买个饮料来喝好了，后来又想不对，那我现在买饮料后我等于这一趟就白走，真的浪费掉了，对，就会浪费掉了，浪费掉了，对，就是因为想说如果我现在做这件事让我前面所花的那种心思跟痛苦都白费了，对，哎、嗯、对不起那一颗水泡，逻辑适用在白云身上，怎么 说？既然这么胖，为什么不就一路吃到底？哎、对不对？不然网被我吃也吃那么胖啊？对，对不对？白云就是这样嘛，对不对？对啦。中年胖。但后来想想，有些钱还是不能省，因为如果你选15块钱，虽然坐比较远，然后还是坐公车有冷气的话，就尽量不要走。因为我早上那时候已经汗流满面，妆也花了。哎、啊，那要走不会渴吗？就很渴啊，就到就是有些地方像现在捷运站都有饮水机、嗯，你不知道吗？哇，好真的有吗？有啊！我觉得白鹿你真的是模范哎，对啊，省钱的模范，这么漂漂亮亮，省成这样。对啊，哪一堂跟我什么花钱有如什么水推沙，存钱有如针挑土、嗯，然后我爸每次会讲这些话，然后就要让我记得，就是存钱要省着用，这是每个，这是每个，对啊，老一辈都一定这样。那请问一下您。一个月15000大概是怎么样的分配？我基本的开销就是8000块的房租，因为我们两个一人一半嘛。嗯，对，你8000块房租哦，对啊，罗汉刚好付管理费啊。2000多吧，快点！你看啊，8000块房租完，他才花7000块，其他的对啊，费用才7000块，对，真的是慢慢的，因为其实吧，对，因为其实吃饭也不是真的故意要这么抠啦，因为之前真的碰到很多的困难跟挫折。其实我如果回头这样想一想哦，如果接下来，因为我现在刚退伍嘛，那如果接下来又开始有一些工作的机会可以赚钱的话，我真的这样回头一看，我真的觉得让我学到一个很重要的东西，就是你要去珍惜，珍惜你现有的一些资源。嗯，所以真的赚1块钱没有再赚，你真的要存1块钱才有赚到。哎，对，这观念是对的。你听他讲完，你看看阿富负担的多重。真的啊，对啊，一人吃两人要补，可怜哎、欸。哎、啊欸，我真的很喜欢存钱，像我那时候爱存钱是到什么程度？我会存零钱，不管什么钱都存。我会去那个大卖场买那个很大家庭号的水，有没有？就是好像几公升，对，5公升，两5公升啊，大瓶的嘛。我把它存满，可以存到5万块。可以把它存到50000块出来。天哪！但我觉得你真的是，就是像王永庆那一种精神了。而且他那一桶旧毛巾要拿去银行换成整钞嘛，啊，然后一搬起来，哎呀，刚好要折到前后的医药费刚好完。而且我也不怕小偷，小偷来也搬不走。我试图把它挪个位置，那跟铁块一样，好重，搬不动，真的搬不动。真的很厉害，你还在叫计程车把他载去那里，不是他还请搬家公司来。哦，你真的太，你真的也太有趣了，你也没有，因为真的苦，你没有任何的嗜好，没有别的，有还好啦，还好，我就是会玩玩游戏而已啦，就是因为你没有那个电视，哎，你还会自己做菜，对不对？对，会自己做菜。就是用自己现有的一些材料，这样最省吗？其实蛮省的，就是你剩下的一些材料，但不见得好吃啊。那不好吃的怎么办？就像我有一次就是要想说要做一个蒸蛋嘛，我就把那个蛋啊打好啊，加一点鸡精啊，加一点那个松果啊，然后想说放到那个微波炉，鸡精粉啦、放到那个微波炉里面去蒸，就好像蒸太久出来跟砖块，浪费，对啊，浪费啊，怎么办？给我吃啊！我昨天去看二轮片，它有些电影院它是你过了晚上几点，比方说9点10点，它的票价就半，就是半价。水电费要怎么省？水电费最简单就是我一定会在我的那个脸盆
哎，不是那个洗手台放一个脸盆，是，就是你脏的水可以拿来冲马桶。那像我们在洗澡前的热水，非常会有一段冷水的时间，对对对，还有一开始真的可以存起来拿去洗衣服啊，真的。嗯、这是哪一个综艺节目？人大作战对不对？就是最后，然后要两个人出来算一下剩多，这个月剩多少钱？对对对对，他只剩最多的赢，对不对？对对对，没有啦，他真的，我了解他那种生活，以前大家都过过啊，对啊，真的，哦，这是一个很好的一个示范嘛，对。像有些人，比如说刷牙的时候，水龙头就会一直开着，对，这样我就会顺手就把它关掉。就是我觉得很多东西，我省是就是因为顺手，但我不会，就是比如说放什么东西在水箱里面弄那种，我不会去做。就是把一个宝特瓶装满水，装满水放到水箱里面，那它那满水就刷掉了。对对，它会省水一点，是是。然后因为我省在房租，因为我姐是空姐。他share一个套房，一个月只要5000块。好便宜，有多少？没有，我5000，他5000。那是之前那个照片壮壮的那一位吗？对，他是空姐。对啊，是什么样？他是地勤人员嘛？男型的空姐，就小时候我们看到他小时候照片，他可能长大变瘦了，因为长大变瘦了，天啊！所以他也常不在，然后就还蛮方便的。那这样5000，那其他10000块的话，其他10000块有一些也是，因为我晚上还有在夜校念书，那交通费，因为板桥就是要干嘛？半工半读，看这个最可怜。对对对对，这个真的辛苦辛苦哎。然后所以就要坐捷运，然后再转公车或校车，然后那个学校是市校。不是，他说是学校要住校，不能出来。对啦，对对对对，所以我很多东西都买那个学生票啊，这样啊，对他可以买学生票，军警啊，军警票，军警啊，更便宜啊，对啊，你看已经看不紧了，政府已经快要把那个真的，你要废除了。而且我要分享一个，就是我昨天才发现的，因为我昨天去看二轮片，它有些电影院它是你过了晚上几点，比方说9点10点，它的票价就是半价，反而是150。是午夜场跟早场最便宜吧？对啊，可是我以前都没发现，原来二轮片可以这么便宜。你看我啦，我看一部电影才90块，全部都半价，对不对？对，全部半块，所以一半可以一半价。很喜欢享受，对，但你喜欢享受但不花钱。做模特就会有一些好处，像比如说有些 SPA 就会有些人厂商他会给你一些产品试用，或是人家就是请你带，或是给你一堆就是免费的。对啊，所以我就觉得很糟，送我们什么保养品擦的用的，因为我皮肤比较敏感，所以我都不能用。因为你家里从来没有开窗，然后你温室也花过，不要去了。没有啊，如果你要有一点让小孩子接触一点点那种户外的那种细菌的话，就才有抵抗力啊，对不对？那我还蛮幸运的，就是因为我很多朋友他们都很乐意就是请我这样子。你一个生日就花了十几万，但是一般人的价格啊，一般人啊，一般人的价格。就是一般人去的话，大概花十几万。但是呢，因为我是因为老板官帮我办一个 party， 在一个顶级的，在那个擎天厅啊，对，中山市嘛，后来那天又有座位，那该在办在擎天厅嘛，对对对啊，然后就是班长啊，擎天厅班长就是，哎，你真的好买我，我只是一只黑狗了。酒店，他们开一家店，然后就是很顶。
顶级的这样子，然后所以他就说白鹿，那我帮你办一个生日 party， 你请任何人都 OK。然后我就说真的吗？然后他又说我的 VIP 内区给你。然后后来我下个礼拜我又朋友在那边办生日，我又说那你那桌要多少钱？他那桌是靠近 VIP 的，他说他那桌就要10000多块。然后我 VIP 有三个桌哎，然后喝了酒，所有东西都不用付钱，吃的东西都不用付钱，所以其实他很省，然后他也享受到。对对，你看你看，何必花那么多钱？不是，你干嘛对着我讲？就自己付钱。对，那以后我们跟谁呢？我们去谁呢？国军英雄馆再来。所以今天王莹听到白鹿的事情，有没有有一点被刺激到？何必花那么多钱呢？对，可是因为我觉得没办法，我刚刚说的那些开销，就是现在我觉得就真的是有必要的。我以前也有过，就是一个月只有花不到10000块过。对，然后比如说就为了也是想说省钱，然后就用走路的，从东区的搜狗走到西区台北火车站。其实不能太远，对了，走你走那么远有什么事吗？心情不好，因为他参加一个健走的比赛。是这样吗？其实对，心情不好。那有试过自己做吗？比如说，衣服也不要送洗啊，自己洗啊。比如说，对啊，就有试过，为了省钱，就想说不要送洗自己，因为干洗费也是一个月大概差不多要几千块。要要啦，要没有啦。我觉得你不能说王颖没有军哥掉的韭菜。对，自己洗啊，或者是譬如说只有洗涤，结果洗坏了，那你不觉得浪费？对啊，这该花钱还是要花。你们两位有用洗衣机在洗吗？还是手洗？贵一点的就用手洗，自己家里干洗巾啊，然后或是家里有烘干机吗？家里没有没有，但有厨师机，其实用厨师机也可以。没有厨师机，用厨师机，厨师机可以啊，可以啊。其实有时候我们现在最近不是梅雨季吗？对，那我们那有时候内裤洗一洗哦，你把吊起来哈，下面厨师机打开，这半天就干了。洗干净，那你的厨师机要很大哦，超那么大。喷到他去送洗这一件这样，我跟你讲，你现在唯一可以省就是我搬到你家，然后你就省3万块了。好，那我宁愿一个月还。盛光，我们就在这边玩点名了。来，我来，我点名。我爱中华，我爱中华，举杯赞。我爱中华，我爱中华。我一个玩点名啊！我点名，太过。李光，黄英，黄博仁，梁亚群，郭鑫，紫金颁奖，白鹿。十到几名的，你要知道对吧？十到几名啊？十到会到。好，十到七名，未到零。好，来，手机，简单，手机，好，就一点，出来。王人物大驾光临，爆笑糗事笑声连连。你准备送你小孩送到几岁？其实现在在送到小孩这一关。是啊。哈哈哈哈哈哈！去不见。送到小孩可以看看自己带的。有个人，他腿102公分，恐怖啊！竟然有一个比他长了，而且是一个恐怖的术士，术士潘德瑞。你也知道的，中华爱农场不好发人。